被称为龙珠的鱿鱼嘴，下锅炸到金黄酥脆，撒上胡椒盐跟葱蒜碎末，香气逼人。另外一碗鱿鱼嘴羹同样散发出大海鲜味。没想到嘉义一位60几岁的郑姓妇人吃完后却吃出问题。都一直扫无去啊，都敢若遐咳咳安尼啦，我拢无找到拢坐咧。 X 光片看得出来，有块像翅膀的异物就出现在妇人的肺部。医生发现肺叶已经出现塌陷，但之前他到好几家医院诊所就诊，都被诊断是气管或是肺部发炎，导致他整整咳嗽了1整年。迄件物件摕伫遮，规个气管吞袂开，你即马通伊慢慢吸收。 经过支气管镜将异物夹出来，果然是鱿鱼嘴的软骨。还好经过抗生素治疗，老妇人已经没有大碍。但医生也提醒，吃东西太急，大口吸吞时会导致食物掉进来不及关闭的呼吸道，如果不小心掉进肺部深处，恐怕就会像这样久咳不愈、痛苦难耐，甚至时间拉长，还会影响肺部功能。TVBS 新闻季建亨嘉义报道。